那边现在是夏天，我住的地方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走到海边。是吗？那挺好的。这次去，下次回来就是一年后。等到了那边找个男朋友就不会想家了。你呢？有什么打算？我就那样呗，应该还是在这个公司。我是问你什么时候找女朋友。你说这个，碰到合适的再说呗。那你可以考虑一下我啊，这样我爸妈就不会烦我了。我开玩笑的啦。那我走了，抱一下。你会不会想我？你还当真了？反正我是不会想你的，我在那吃香喝辣，很快就会不记得你，不记得这里了。你总是这么爱开玩笑。你又不是第一天知道。好了，不送了。刚落的天，把该说的话好好说，该体谅的不执着。如果那天我不受情绪，世界上没有所谓的玩笑，你会怎么做？所有的玩笑都有认真的成分。多少真心话在玩笑中说出口，只是不想懂的人怎么都不会懂。